士梁云飞凭借直率个性吸引大批观众喜爱，前阵子他曾短暂的退出荧光幕前，直到近期才回归，也不光透过社群分享生活。日前梁云飞在社群发文透露自己在清晨出发前往拍摄工作，然而路途中他搭乘的计程车无预警和前方车辆发生擦撞，在后座滑手机的他当下毫无防备，整个人跟着撞击力道往前飞，除了右前方的额头红肿受伤，左脚无名指也爆血。没想到司机接着告知他这趟收他400元就好，他愣了一下之后，对方则降价到300元，让梁云飞傻眼，表示自己受了伤，工作还迟到，这样还需要付钱吗？所幸伤势不算严重，梁云飞最后下了车，拨着脚慢慢走去拍摄，也转念笑称要去拍摄新产品就见红，看来应该是要大卖的征兆，还自嘲自己经常遇到夸张的事，堪称是人生体验组啊。